金黄的稻粟，金黄的稻粟站在割过的秋天的田里，我想起无数个疲倦的母亲。黄昏的路上，我看见那个皱了的美丽的脸，收获日子满月，在高耸的树巅上，暮色里，远山是围着我们的心边，没有一点雕像能比这更竞技兼和着那伟大的疲倦。你这伸向远远的一片秋天的田里，低手沉思，竞技，历史也不过是脚下一条流去的小河，而你们站在那儿，将成了人类的一个思想。不要玫瑰，不用祭品，我的墓常青藤日夜汹涌泪水，清明早上唤春低唱，一只文豹衔一盏灯来，匆匆赶来安顿歇息。我深思在自己墓地，回望所来足迹，深一脚浅一脚，寻思那边我遗忘了什么。崖畔光影，清水风声，徘徊，总是寻找什么。我已告别受苦的尘寰，这儿远离熙攘的人世。白日里我听见蟋蟀空鸡鸣叫，黑夜里我听见山水呜咽奔流。我有心跟山水悠悠流走，又恐怕山水一去不回头。不爱倾诉苦难，并非苦难已经永远绝迹。当洞箫和琵琶在晚照中唤醒普遍的忧伤，你把头巾一角轻轻咬在嘴里，这样优美地站在海天之间，令人忽略了你的裸足所踩过的碱滩和礁石。于是在封面和插图中，你成为风景，成为传奇。独身女人的卧室。一、镜子的魔术。你猜我认识的是谁？他是一个，又是许多个，在各个方向突然出现，又瞬间消隐。他目光直视，没有幸福的痕迹。他自言自语，没有声音。他是立体，又是平面。他给你什么，你也无法接受。
它不能属于任何人，它就是镜子中的我。整个世界除以2，剩下的一个单数，一个自由运动的独立的单子，一个具有创造力的精神实体，它就是镜子中的我。我的木框镜子就在床头，它一天做100次这样的魔术。你不来与我同居。我是中国诗人童卫，现在念一首短诗，题目是《梦虎》。梦虎，你们可见过一群虎不眨眼睛相互撕扯那条布？他们在一起不亲热，这事儿书本根本没讲起。我见那虎旋转着线条躲在树丛后面，我记起老虎发出警告声。我知道他们是地球发生了一些事情以后，不愿意透露出骨头感知到相互撕，骨骼冲撞混乱。那线条是艺术家用感觉加注笔描绘至晕眩。每一簇是老虎撕彼此，然后扯开了一条街，就夹在虎口，就住在里面。再透过那些虎牙，你们在血浆中争夺那最后的不朽。李楠，中国河北。我有黑丝绸般体面的愤怒，有滴水穿石的耐心。我有一个善意人偶尔说谎时的迟疑。我有悲哀和他生下的一双儿女，一个叫忧伤，一个叫温暖。我有穷人的面相，也有富人的做派。我有妇女编织毛衣时的恬静，也有投宿乡村旅店的狂野。我经过吊桥，小丑在城楼上表演，死亡早已瞄准了我，但我照样品尝新酒，哈哈大笑。我有傻子和懒汉的情怀，活着在泥洼地里，在老槐树下。我还有这深情又饶舌的歌喉，谁也别想夺去。嗨，我是小英，在中国广东茂名朗诵我的诗《麦子泛滥的1989》。麦子泛滥的1989，诗人们写乡土时必写麦子。现在我们被困于麦子们的重围中，我们躲过了清冷的冬季，却没有能够逃离渐渐逼近我们的美丽和那些尖利的眉毛。它们深深地刺痛了我们的肉体。还有什么可以说呢？还能够有什么可以诉说呢？刺眉的东西弥漫着这一年所有的路途，这些已容不得我们坐下来心平气和地回忆起去年的那些不是梅子的声音。能像现在躲过梅子们的纠缠，静静地去想夏季的雨水注入梅地，在空空的梅茶中间温馨的流动，已是非分的向往。这一年，如林的诗人吞噬着梅子，我们无法再为第一株耀如眼帘的梅子怦然心动。既然这是1989年滋润了人们肚肠的梅子，
那么以后的日子，我们不再主食面包，又该去歌唱谁呢？大家好，我是赵丽华，现在我给大家朗诵一首我的诗歌《我的族类故事》。他先是在海里，然后爬上岸，混淆在人群中。一个警察正在把这群人分为能够变成动物和不能够变成动物的两种人。快轮到他了，他飞快地逃出来。他在奔跑的途中遇到一个能变成狗的人，他们一起逃，他们还一起跳入一片清澈的湖中。他奇怪自己居然是一条在咸水和淡水中两栖的鱼。后来他们在森林中迷路，遇到能够变成植物的我。后来我们结成团队，一起嘲笑过一个变成低等爬行动物的人，一个肮脏的蝾螈，龌龊极了。后来还遇到一个能变成月亮的男孩，他变成的月亮顶多能够升到树梢那么高，并且撑不了几分钟就掉下来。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胡晨，我给大家读一首诗。灾难的戒指，灾难不会因为我逃避，我躲起来就找不到我。他们是神箭手，每一次都射中，吹断我的心。如果可以，我希望这些箭手永远的停留在我这儿。草柴战箭，雷海当柴烧，铁还原成铁炕，永远不被劈柴，永远的不要到别处去。可是他们催呼我去旅行。三峡陶器。河边的女人跪下，用粘土做陶罐，圆圆的身体，每一个都是母亲，身体里孕育着孩子。他们跪下祈祷，母亲们用泥土捏人，天佑从天而降。他们在陶罐上刻下孩子的名字，泥土陶罐圆形泥土，每一个都是女神。女神陶罐身体里飞出孩子，桃花朵朵，从扁平的泥板到圆圆的陶罐。他们刻下飞鸟闪电，飞鱼雷雨，刻下谷物生长，花开花落。陶符器皿铭文文字埋在地下3000年，破碎的身体对着山峡上空与山星对话。大家好，我是中国诗人帕蒂古丽，我为大家朗诵一首我的诗《身份》。我用另外一个熟悉的声音祷告，我用文字把亡人跟我的生命连接，我用另一个人的身份生活。什么都不做时，我偶尔回来，身份可疑。我抱住自己的身体时，感觉抱着父亲蜷曲的骨骼。我想事做事的架势很古怪，愤怒的时候是我爹，疑神疑鬼的时候是我妈，对我的孩子不得其解的时候，感觉那是来自他父母血缘里边的东西。疲惫时，妈妈在我里面呻吟，我不敢用她的嗓音说话，怕把自己吓着。我不是我自己的时候，反而更像我自己，像记忆中小时候的自己。谢谢大家。马尔康把山撑开，让河水慢下来。河水慢了，时光自然慢了。红化、白杨、青冈，用呼吸说话，
一出生便融化在群山之巅。柳低眉，柳聆听，柳贴近河面，溅一身绿。阿比们的语言像柳絮，阳光翻晒后，啥都可以安放。大家好，我叫哈依林，回族诗人，出生在新疆乌鲁木齐市，现定居陕西省西安市。下面我为大家朗读一首我的诗作《旋转的孔亚》。我们颤抖，成为落叶，骤然摆脱，澄清存在。在旋转的奇异里，我听到许多声音的撞击。土黄色的高帽，在阴哑的暗中，单纯的变换。一束光沉入一群人中央，黑袍被镶上了金边，尊严的白衣愈发闪亮。孔亚的夜被鼓声和笛声撬开，在诵读和祷告的啜泣中抽出你的灵魂。我多么熟悉恐惧，熟悉困境中的望眼欲穿，何等的软弱，仿佛越过无尽的白。双手抱胸，头倾至肩的舞者们，飞翔着，腾跃着，微笑着，在右手的承恩，左手的传递间，相遇在七重的天宇。大家好，我是中国诗人马丽红。下面我为大家朗诵一首我的诗歌《六月北疆以北》。6月北疆以北，大风骤起，马儿吞下烈火，黑头羊饮尽烈酒，夕阳渴死在黄昏。6月北疆以北，沙尘吹箫，云朵居无定所，雷声滚如麦浪，村口的母亲喊儿回家。我在路的渡口苦苦找寻曾经的那棵老榆树。6月是一声惊雷，劈穿天山山脉，大雨顶礼膜拜。当思念把火焰打湿，当眼眸把天边望断，那个从山东以东走到北疆以北，从青衣少女走向白发苍苍6月的母亲，便人在我身旁。吕曰：诗歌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诗歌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在1000个洞的高尔夫球场上为他举行了国葬，眼皮上撒上花瓣，花瓣上撒上几滴眼泪，一滴来自希腊人，一滴来自印第安人，一滴来自海豹。墓志铭由拉丁文和甲骨文写成，所有长着2条腿的人都看到，他终于死了。身穿黑色和金色织成的寿衣，嘴角似笑非笑。草履虫活着，蜥蜴活着，蝴蝶活着，所有爬行和飞行的东西都活着。恐龙正和小学生一起去动物园春游，挺着喝饱了奶的小肚子。教皇活着，正坐飞机去非洲。非洲活着，第9代机器人也将活着。诗歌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他梦见自己带着所有的死者、孩子和孕妇，在天堂跳伞，在地狱发射火箭，在第3世界的大街上穿着防弹背心跑马拉松。葬礼上，一个孩子发现他的眼睛
还在眼皮下转动，但他捐出了自己的眼角膜，所以他将永远看不见自己的死亡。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的诗人唐果。我给大家读一首我的诗作《缝隙》。缝隙，我在身上摸到很多条缝隙，我不知道它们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因此我无法为它们命名，跟非洲大峡谷无法相交。至多是我在德钦的山里行走时，那些雪水缓缓流淌的壕沟，我期望有人在它们的边缘行走，像我行走在雪水流淌的沟边。我想挣你一条缝隙，但不知挑哪一条。我把它们摆在地上，就像地摊货主出售他廉价的衣物。假如不幸你挑到一条干涸的，我希望在你行走之前，壕沟有泉水注入。我希望你有歌唱的泉水陪伴，就像白马雪山的积雪融化，流入小壕沟，陪伴孤独行走的我。在镜子前、镜前，他们微妙地膨胀。两人在对话，在对话，越靠越近，互称总统和总书记。他们甚至谈到伊拉克和巴以冲突，与寻求相应的解决方案。我是乌昂，在拉萨读这首诗。大家好，我是来自中国的诗人窦凤晓，我要为大家朗诵的诗歌叫《渡河》。渡河，刚巧在我要渡河的时候，那船大大开了过来。我说：“等等我，我要渡河。”那是一艘有年岁的船了，蓝色与红色的条纹上，褐色铁锈犹如要斑。河上曾驶过这样的一艘船吗？从前怎么样，没人见过；未来怎么样，我看不见。此刻被群山倒影遮住的水面上，清幽寂静的这条船应虚而生。我等的就是这艘船吗？它是否预先也构思了我？若仅是一时产物，为何它不是一艘新船？河面空空荡荡，云扯着三角旗御风而行。我独自站在河边，看船径直驶来，像发现了一位水手。大家好，我是阿依努尔毛丽缇，来自新疆乌鲁木齐。我为大家朗诵的是我的诗歌《晚春》。晚春，5月了，巴里坤的草原还在沉睡，羊群在大地上艰难地寻找着绿色，牧羊人叹息着走过旷野，远处的山白了头发，冬天的风呼啸着不肯离去。孩子们用冻红的手搓着冻得更红的脸。我走在季节里，无处藏身。毡房顶上，炊烟袅袅，那匹老马闭着眼畅饮松枝的清香。女人们忙碌的背影，不因这迟到的春华有丝毫的倦怠。阳光越过山，越过松岭，越过山间的溪水，赶赴大地的约会。
八里坤湖面上，鱼敲打着冰，放声歌唱。日环食青鸾或一棵树，那萨。梦中的乞丐丈量无定义的事物，树上长着蓝色飞禽，羽毛镶嵌大海内里的闪耀。此时日照赤红，长寿花红艳。你略说洗地而作时的一部分喜悦，像是心念在云层浮力下的某种克制。歌谣或淡黄色裙装，更像是神谕般隐秘的时空衔接。一间穿喉的黑狗走在前头，火焰在燃烧，宇宙露出白色骨头，赤脚喇嘛的头顶，一棵茂密大树，白色海螺吹奏光的号角，青鸾或一棵树在弹奏，契合另一个灵魂的某种和谐。种植者，在我体内种下一棵树，只要一棵，在空泛的荒地。它最好是梨树，冬天苍老，春天开白色的小花。它的枝丫要慢慢分裂出来，像枯萎的路口，我踏上一条，一直往下。等我回来，一定还要有时间走走另外一条。大家好，我是诗人杜绿绿，我现在在温暖的南方，中国的广州。今天我给大家朗读的诗是《妈妈的故事》。这首诗选自我2015年的诗集《我们来谈谈合适的火苗》。妈妈的故事。她掉进河里就不见了。我和妈妈沿河岸向下游跑去。她会出现在尽头，死了，活着，都不会离开这条河。我们跑得飞快，妈妈在风里，在月光下，她敏捷的像个花豹，跳过一道道沟渠。妈妈是这样，我在她的肚里乘坐飞毯。我们到了尽头，干净的水塘里可以看到水草和鱼。妈妈硕大的肚子垂到水里，可是她不在。我们等了很久，只好走了。谢谢。李承恩的诗《胭脂主义》。这几年我素面朝天，但胭脂主义是可信的。我的早晨是胭脂主义的，我的日落时分更是胭脂主义的。青山如带，一一炊烟，散发出的气息遥远，挤压我小山岗似的脸颊。北京的清晨是胭脂主义的，我的额头迎接第一缕晨光，孤山银还在沉睡。我以清水梳妆，以青菜洗面，而胭脂主义从东边爬上来，遥远地浮动腰肢。它是羞涩的典范，它是遗忘的枝娘，一步步向我靠近，直到我猛一抬头，就把我俘虏。我怀揣一把木梳，向胭脂主义弯腰致意。我面朝东方，向慈禧太后点头。云层后，她起床散步，脸上的胭脂像泪水打湿了青东林。世界各地的朋友，大家好，我是中国诗人冯娜，我在中国温暖的南方城市广州向你问好。
我今天要朗读自己的一首诗《寻鹤》。寻鹤，牛羊藏在草原的阴影中。巴音布鲁克，我遇见一个养鹤的人。他有长喙一般的脖颈，断翅一般的腔调。鹤群掏空了落在水面的9个太阳。它让我觉得草原应该另有模样。黄昏轻易地纵容了辽阔，我等待着鹤群从它的袍袖中飞起。我祈愿天空落下另一个我，它有狭窄的脸盘，瘦削的脚踝，与养鹤人相爱、厌弃、痴缠。四野茫茫，它有108种躲藏的途径。养鹤人只需一种寻找的方法，在巴音布鲁克，被他抚摸过的鹤，都必将在夜里归巢。大家好，我是李所。喀什，牌楼下几个卖旧货的维吾尔族老人，揣着手蹲坐成一排，黑帽白髯，像几只歇脚的大鸟。尚在隆冬，老城的天空如冰块，散射着白色的寒光。不远处的铜匠铺叮当作响，那些挥手嬉戏的小孩，从风中飞落到屋顶的鸽子，猛地回过头来咩叫的短尾绵羊，都按照某种神秘的旨意铺排在巴扎之上。喀什的天空是一个巨型放大镜，这座被太阳和月亮共同搅拌的城市，一直在漂浮着上升，如那些老者呼出的热气，如必定受难的灵魂。听海。我的母亲讲起另一个女人时，起伏的表情延伸成一条山脊线。站在这条线上，我看到古老的昨天。我的外婆站在日落的山头，以一样锐利的眼神捉住远方。远方在她深深的瞳孔里烧成野火。远方，山的另一边，是谜被诅咒的诱惑，不成文的虐条。少女的梦到达千里之外的大海，这是秘密，不惜代价的用身体里每一束神经来扼守。在每个失去太阳的黑夜，它透出幽深的黎明。母亲讲述故事时，心中也澎湃着一片海。她遗传了她母亲的梦，这一点从未改变。我又从她那里得到继承，像是融入血液里的一部分。它属于你，又不完全是你个人的。我关于海的梦熟得比他们都早。少年时，我曾将它装入行囊，翻山越岭。幼小的脚步所经之处，山岗、丛林、幽谷，我总是听到梦的马从海角发来嘶鸣，听到蓝色的海水日夜呼唤。明明那水声一直指引着我们，成为我们共享的天歌。在银河之岸，我看见一位老人正拾起我的纸船，喃喃地念：我怎样的爱你，也怎样爱你的海。大家好，我是杨碧薇，现在为大家带来我的诗歌《家庭背景》。我的父亲是荒诞的，他年轻时杀人越货，晚年一事无成。我发育后，他看我的眼神，让我想起他看他初恋的那个女人。我的母亲病插栀子花，总是搞不清自己是否穿了衣服，就去逛集市。如果有人摸她的左乳，
他会把右乳也转过来让他摸。兄弟姐妹一个比一个挨饿，逢年过节总在争抢祖宗牌位下涂满农药的供果。哥哥加入了军队，为推翻父亲，他光荣地战死沙场。姐姐只爱琴棋书画，早就跟一名隐士远走高飞。我弟弟强奸犯后越狱而逃，落草为寇，买了个三流明星当压寨夫人。我的妹妹最后死于艾滋，许多瓢虫装点她的身体。只有我善良而卓越。那天我朝家门口扔了半截红塔山，他们的一切就这样统统被点燃。谢谢。好，我是苏小嫣，我为大家朗诵的是我的诗歌《两只竹筐》。两只陈旧的竹筐像两个老人，并肩坐在门口的木凳上，一声不响，打量着属于自己的苞米地、黄土和一闪而过的鸟叫，打量着他们偏爱的午后微风的缓慢和褐色的岁月弥漫在空气中那缄默。两只陈旧的竹筐一年年装载过很多东西，黄元帅、小酸梨还有四粒红。现在它们空空荡荡，竹条支棱，身上剩下的只是缠绕的麻绳，浑身无力的麻绳，一脸疲态的麻绳。他们觉得似乎是见过他曾经的力大无穷的样子的，似乎是见过的。过去的日子里，他们如此深爱秋天。现下，秋天在时光的阴影里，日子就老了。温暖和荒凉都是一瞬间的事。那些年年岁岁的记忆定格画面都还挂在树上，像从前他们总是要收获一样。他们收获了一辈子的收成，如今一阵风啊，一阵风就把它们摇落了一树的果实。两只竹筐不知道它们如何能够装载，它们第一次面对收获如此平静而不知所措。各位朋友，你们好，我是来自中国娘声的吉布日落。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首我在2015年写的诗歌《怀孕的男人》。电闪雷鸣的夜晚，喝醉的男人怀孕。我看见他挺着个大肚子，躲进荒无人烟的山洞里，思考如何将肚子里的怪物解决掉。他躲进山洞，又跑到树下、电杆下，他想借助雷电摆脱灾难。最后，他笨拙的身躯滑进泥淖，雨过天晴，彩虹桥的子宫里，我的诗歌开始分娩。感谢大家，我的分享到此结束。생계감상 예밀라 댄스뱀스유가 변정하스네이。大家好，我叫丁金边，目前就读于天津南开大学。我的家乡在西藏拉萨。我要朗诵的诗叫做《一小片天空》。一小片天空，咖啡厅透明的屋顶，可以看见一小片天空。我忽然就听到5月的风吹在羌塘草原低矮的云下。我入神地看着，才知道
多向往。太多好看的，太多一样又不一样的。开始是欣喜，后来就只剩烦恼。人们仿制的大自然总带着塑料橡胶的味道。原来人们追求的是永恒，即便他们知道无常。我问石头为什么，石头始终沉默，沉默是它的天性，任何灾难也奈何不了它，除非它不是它。咖啡厅透明的屋顶，那一小片天空里有许多稍纵即逝的，比如阳光。石头用沉默逼迫我思考，我得出的答案是：人们知道无常，所以假造永恒。谢谢大家。